大家好，我是车疯子。这个车是50宏光 S， 排量呢是 1.2 的。今天说的主要原因呢是修变速箱，1档、3档、4档、5档、倒档都是正常的，唯一的就是2档挂档的时候呢，会是打齿的声音，肯定是1、2档里面的那个同步齿、同步环出了问题了。大家注意听一下这个2档的声音啊，就是这种声音，就是这样的，每次挂档都这样。变速箱我已经拆下来了，现在咱们把它分解。变速箱呢已经全部分解了，它就是这几个齿，手机里面呢不一定能看出来，但是呢它就是这几个齿呢，看起来还是磨损严重。现在就是1、2档的同步器，然后包括2档的齿呢一起换，2档同步齿套装一个，搞好了。刚才去路上试了，正常了。这个宏光的变速箱就搞好了，其他的也没什么说的了啊。